周星驰的电影相信大家都不陌生了，有很多小人物都是被星爷捧起来的，甚至有相当一部分后来成为了他的御用龙套，功成名就。在这些人中，70年代的香港和新加坡粤语小调歌后朱咪咪算是其中本来就很有名声的，借着星爷的作品更上一层楼的朱咪咪在之后发展的也是很不错。朱咪咪因为名气不小，工作繁忙，长期和丈夫分居两地，不过这并不影响她对于两个儿子的教育。虽然大家平时在舞台和电影中看到的朱咪咪都是很搞笑的，但是对于两个孩子来说，她确实是一个严母。不过正是因为这样严厉的教育，两个孩子也是非常的优秀。当年大儿子结婚的时候，朱咪咪亲自上阵担任司仪，长子看上去还是很帅气利落的。这两年有人经常发现她和小儿子会一同出行，没想到小儿子也是高大俊美，而且很有礼貌教养，是个很不错的年轻人。不过大概是因为这么多年家庭事业都要兼顾，朱咪咪瘦了很多，原来的招牌风雨早就不见了，还是让人有点心疼的。不过现在都好说了，儿子们都长大了，也不需要他拼命赚钱，每年按照自己的兴趣所在接一部作品就好，完全不用忙碌。也希望朱咪咪后来不用那么辛苦，享受天伦之乐就好。大家最喜欢朱咪咪的哪些作品呢？欢迎在视频下方留言评论哦。欢迎关注我们，更多好看好玩的资讯都在这里等你哦。